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蓝色，是一个奶酪棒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个蛐蛐蛋。一个小贴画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吹钥匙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眼珠糖。小乌龟软糖。里边有2个小乌龟。螃蟹煎蛋。先把跳跳糖放进去。把螃蟹给它煎一下。